嘿嘿嘿，好老大，一靠一靠，翻船了。好了，就到了，救命车倒了。哈哥蒙迪晚安。 Good evening， 哈哥蒙迪好。池塘你打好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滑行的小船，把船儿剪一剪，把海浪剪一剪呢，并在上面左滑右滑，滑来滑去，请剪。妈，今天有没有锯齿状？今天没有锯齿状，今天的很简单，今天的就是圆形的跟横的，是简单的哦。我早就知道了，就这样。他有说没有画剪刀，你也是要剪。只要是灰色的线都要剪但下来。刀都会乱夹啊。那有时候会忘记画。哪有啊？他都乱做一超汗的，我这样一直骂虫子。我早就知道怎么用了。你每次都早知道，你真的是。妈妈，那这没画剪刀。没有画剪刀也要剪哦。妈咪，这怎么？我这边越来越快，越来越矮。那怎么？你要这样子折啊。然后我们找一在哪里？一跟一连起来。你要在轨道里面呢。对，圆形要在长方形里面。我知道，刚刚这个全发圈，我自己。哦，你要用嘴巴吹，是这样。海浪来了哦！我知道了，华哥好久哦，华哥很久哎。我也可以。好，蒙迪快点，你把一跟一连起来，跟华哥比赛。一个一。这里是不是有一？然后这里有一，所以你这个一呢，要涂胶水，然后把这个拿好你的海浪。牛牛有的船没有放在海浪里面。妈咪，发船是什么？就是翻船打翻的啊。按人里面有不行吗？哦，牛牛技术好好哦。牛牛技术太好了吧？我比我觉得做就好。哦，就下去了。华哥也很好哦，华哥这次好久哦。哇，华哥很多下哎，哇，翻船的。